这个吃的是满荣油糕比赛第1名杨朝奶，湖面红枣油糕。老杨这产油糕多少年14年。哎，这样满荣好味道比赛中是第1名是吧？没问题，我是政府的。哎呀，它的油糕特点是什么？有实惠嘛，个大，脆甜。这一天最多是能卖多少？哎呀，不多，就2000来块钱，不到3000块钱。啊，我就没太在这啊，这么是一家人他干的是吧？啊，还有屋里个工人。好吃点这，切脆，汤多的是核桃，吃着没谈。